家目前非常关心的哈，那刚刚在讲的时候前面讲，我刚先短短往下讲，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啊。现在请大家用最热的掌声来欢迎李姐。前一阵子是淡定哥，今麦是很奇怪哦，很奇怪的名哦。台湾的戏哈里丰富了哈，其实是就有生命力啊，很多的创新的哈。但是我想，我念政治学哈，也参与政治这么久，有一个现象哦，其实很难解释，就是今麦马总统的支持度哈。以为1月14号得到51%的票，但到他还没有连任就职啊，掉到只有15%的支持度。好、哦，一定有发生了一些什么事情啊？好、哦，我因某袂讲，很奇怪你、哦。所以哦，我就是当然，咱这跟他炉边夜谈的、啊、哦，其实双向啊来交换意见，我也希望听下大家关心的问题哦。但我是讲，因为我做政治学者，我拢习惯讲啊，讲一寡哦，就是讲，不是干啦时事啦，哦，能够对我们大家吼啊，不管做生意啦，还是要做官的吼、哦，有一寡帮助的一寡哦观念、哦。所以其实我今仔日跟大家来交换谈一个问题，就是讲吼、哦，这个跟领导有关的啦，哦。总统这个国家的领导人啊，其实关系的所有咱各行各业，哦，我想最近发生的代志，大家都知。唔管是正所税，哦，要怎么课，哦，安美牛要不要瘦肉精的这些米该好你买，还是油电双涨怎么涨，或者是讲啊禽流感哦，细贵造诶，所以吼、哦，几乎啦，我们的生活里面都跟总统有关系，哦，所以我觉得今天哦。来跟大家谈一谈、哦、到底、哦、马总统是、啊、遇到什么问题、哦、或出了什么状况，那民调、哦啊、变化这么大，董两公民意如流水啦、哦、水能载舟、哦、也能够覆舟，还是说五郎公民意跟初一十五、哦、不一样、哦、跟月亮一样的、哦、但是我是觉得一个好的领导、哦、一定有具备一些条件哦，那今天这个领导遇到一些危机啊，其实也是咱大家面对的问题哦。所以我不知道大家有去美国去旅行，其实美国每一任的总统上任啊，他都会其实心中有一个梦，因为在这个美国有一个地方哦，南这个达科他州啊，有一座山哦，这啊 Rushmore 哦，这个山哦。那个山壁上哦，有四尊雕像，啊，还有空了一个位置。这四尊哦，都是华盛顿、杰佛逊、林肯跟老罗斯福啊。有美国人啊，他们认为伟大的总统就把他刻在那个山上，哦，所以啊，去美国去头啊，该有机会经过哦。所以因为还剩下一个哦，也刻一个可能不够。可能只能磕侧面的，哦，一半尔，但拢做笑笑哭哭，啊，做总统了吼，看会使吼，成为伟大的第五个总统，但是这种吼，愈来愈困难。这个困难有很多的因素了哈，第一个因素就是说，其实是媒体时代了，这个电视吼，明星啊，起的也快，掉的也快，包括那个奥巴马对不？哦，伊嘛是因为媒体啊，才上来的嘛。但起码也遇到很多执政的困难，这也不是只有马总统遇到而已，啊，不然不会有15个国家的政府哈、哦，然后在最近这一年里面哈、哦，政党轮替了，哦，所以我们也不要说只是针对个人，那就、哦，这个到底哈、哦，这个媒体时代对今天米加隆就快速的，哦，另外一个就全球化，哦，几乎是哈、哦，尤其是包括咱的这个网络了哈。哦没有国界，所以每一个人都有非常多的资讯。大家基本上就搞共，哎 ，call in 你去哈，这谈话性节目我感觉也拢比阮国较搞共，现在真的，台湾哈，起码变成咱的大陆的观光客来哈，
真正暗时，伊拢袂去观光哦夜市，拢闭咧吼旅馆吼咧存，吼连咪 TVBS 吼，啊连咪这个吼三立吼，哦存来存去啦，哦啊即马阁找一个年代吼，吼为八点到十二点，哦新闻面对面聊个新闻追追追，这台湾吼迄节奏吼快到吼，真的是很多政治人物跟不上。啊，偏偏哦，民主时代吼、哦，咱的领导者咧选举拢开支票，拢开迄吼十三天外哦，吼、哦、一世人嘛可能做袂到的，但是为着要当选啊，啥物甲开落去，所以马上就面对到跳票，所以这是全球性的治理危机，就是你承诺的是你做不到的，为什么？咧全球化媒体时代吼、哦，甲你讲经济就好啊。不是一个国家的政府啊，可以像过去一样、啊，哦，你关起门来说他们新政，哦，我你归你的西干什么吼、哦？五年计划，大概只有全世界大概只剩下中国哈、哦，另外一个是北韩啊，啊，各国都计划经济，连越南就慢慢哈，把那市场开放到相当的程度，所以我一直说这个是治理危机啦、啊，好、哦、啊，尤其是连任的总统哈、哦，其实都面对到很多的。考验，所以我来讲，咱来看啊，马总统今天遇到的问题有普遍性的，也有他个人的。好、哦、啊，这个个人的哈、哦，我来秀一张图哈、哦，这张图哈、哦，不知道有没有人看过哈、哦？这张图啊，这是一只马嘛，好、哦，这是那个马之内在，好、哦、啊，这个是其实是一个做这个。公狗就厉害哦，这孙大伟啊，帮马英九在1998年啊选市长时候做的，大威龙后啦，连伊个马尔吼、哦，我这马尔东风哦，马最后为什么哦，伊啊咧要坚持扫黑改革啊，所有人阻挠吼、哦，他都千万人吾往矣哦，连这个马齿啊，马足水的，讲少年的买哦，所以陈文茜讲啊。看到这个伊的喙齿啊，伊的目睭啊，都让他多得好多万票哦。人啊，你吼兴的时阵吼，大家拢丢了。但现在你会觉得，我觉得可能马英九他做梦他也无法去理解啊，为什么大家变成啊，一台湾是上够人玩的啦？哦，你们也要给我解释啊，这为什么？哦，有啊，这个到底是他变了，还是台湾人民变了？哈、哦？这个是让他带领再来讨论，哦，这跟很多时事都有关系哈、哦。那总是讲啊，这个咱咧做企业也是做事业拢知影吼、哦。其实咧，他那个Welsh 哈、哦，一个叫做企业经营大师讲的，人丢代志就丢了。好、哦，人如果不对啊，或摆错位置啊，我是才是所吼、哦，你也足辛苦的。哦、所以你看王建轩摆去监察院长，两边在教人讲吼，吼、哦，在枕头要垫高一点，吼、哦，啊，起码讲这边假奶，吼、哦，这是不符合社会公益。啊，佫出来一个尹启明，对不？吼、哦，我两枪死啦，在做表功啦，吼、哦，经建会主委呢，马英九上个礼拜才给他多一个政务委员呢，足大呢，差不多等于副院长级，伊在破坏。台湾的经济未来啊，对不？上无嘛做一寡吼、哦，咱的趋势的评估，啊，咱即马马总统咧520的讲话五大支柱吼、哦，爱安怎？有五四三大家知影嘛？五大支柱四个不够，还有新三角关系嘛？拢无去讲这咧，咧讲谦虚啦，吼、哦，讲哦什么吼、哦，伊光风霁月哦，吼、哦，讲伊安怎吼、哦，问心无愧了，吼、哦。我讲这个都是角色错乱啊，对吧？你的代志应该是来讲经济要怎么搞啊？啊不，你来看嘛，即马郭台铭，哎，伊即马讲台湾未来这几年是情况很糟嘞。今年欧债的问题还不无法解决嘛？美国到明年吼会大败嘛？包括零利率吼，跟他印钞票俩嘞。过来后年中国啊，大陆啊，吼、哦、整个。一、那个市场啊，哦，我想一整个一、那个哦，一、那个生产力也会高度下降，啊，所以为什么郭台铭他会很清楚，因为
它的很多的电子产品所占的中国的出口啊，比重就管了嘛。这一啊，评估败差不多有中国，啊，差不多世界的模糊啊。所以人家都是有一些科学的哦，有经验性的基础在那攻，哎，准备过苦日子啊。但咱的经建会主委对不？你敢来攻那五四三？所以到底是哪里出问题哈？那我来好好探讨一下哈。总之啦哈，其实在你们要我谈台湾的政经情势哈，解释了马英九，一也好起来了哈，就解释了未来四年啊，台湾经济也好起来了。因为这个总统啊，足关键的啦，哦，那么关键，大家都感觉讲哦啊，政敌哦，嘿，上好卖惨。哦，拄仔话讲啊，囡仔人有耳无嘴，但是政治就是政人的代志，你无去管，伊会甲你管。这个是现在我们社会每一个人都要做现代公民，爱了解政治在怎么运作。好、哦，阿伯给那里出奇，你甲看，哎、欸，伊煞起来骂讲哦，马英九政府做歹是因为拢是我文官做内阁啊，阿唔去骂陈冲，陈冲就是公务员一直做起来对不？做个行政院长嘛，好、哦，意思是讲。因这些人拢无法度有政治能力，哦，啊，这个情形就变成互相咧骂来骂去，对吧？啊，一个团体吼，啊，开始啊争功掠过，其实无法度对话啦，吼、哦，我想家庭也是，吼、哦，咱的事业也是，国家也是吼、哦，所以到底马总统出了什么问题？哦，可以变万人迷，变成哦，几乎是像过街老鼠。啊、其实如果他来问我我是可以很好、哦、完整的帮他分析。我做过总统的幕僚，我是在国安会做战略规划。好、哦，有人无远虑，必有近忧。那你近乎近卖流鱼啊，好、哦，火烧屁股啊，好、哦，差不多背都背回你了，没有办法做未来要做什么，好、哦、目标愿景。然后因此我们现在啊、哦、要准备些什么，好、哦，差不多都是流鱼。应付，哦，这已经是恶性循环了啦。好、哦，这个李登辉总统时代啊，哦，伊的国安团队啊，是用伊的迄个经建团队，其实这是上重要的，诶，迄个战略幕僚啊，一个国家的两支脚，好、哦，都一直想在前面，甚至想在他上面，他只做甲案、乙案、丙案的选择，但是你拢甲分析个清清楚楚，怎么做会有什么后果，好、哦，而不是啊。半暝啊，暗时食西瓜，半暝啊反省，开记者会拢是暗时啊十点，好、哦，要宣布由诶电价调涨成三阶段啊，嘛是总统招出来开，伊是讲最好康诶，哦，啊要允许美牛瘦肉精进口有四个原则啊，诶陈冲嘛是，哦，十点在咧发这个电子的新闻稿。你都从这些小地方可以看到说已经乱了套啊，好、哦、那种为政以德譬如北辰嘛，齁、哦、居其所众星拱之，其实领导驾驶你的位置就清楚，方向就清楚了，齁、哦、大概相对的位置啊要怎么做就很清楚，但是今天已经有一点乱了，齁、哦、而且是祸起萧墙，齁今嘛四面楚歌，这个看一下就说到底我们怎么来看，齁、哦、马总统的领导，那当然，南方朔啦、王建壮啦，足侪足侪人拢有咧分析啦吼。但是我是讲，我有一个学长吼，在耶鲁啊，伊是吼，帮忙四个美国总统写过迄、那个，算讲伊的这个咱讲迄个 speech writer 哈，就是伊的文胆的对吧？好、哦，接着这 David Gergen， 好、哦，大卫·葛根，好、哦，伊服务过雷根，好、哦，福特，好、哦。啊，过来的是这个福特哈，啊雷根，哦，啊哥到这个一到克林顿，哦，这个我来看哈，够、哦、一个哦，对，中央一个迄个尼克森熊炸，好、哦，尼克森啊，福特雷根到这个克林顿，那前后差不多有六个总统他都很熟，好、哦，一下子分册。我做美国总统的七门课，这本册哈、哦，任何的人啊，要做一个成功的领导者，都可以从这里吸收非常多的智慧。基本上道理是相同，
啊，简单来讲吼，我用这七门课吼，其实我就去设计一寡民调，好，去测台湾总统的总统领导力啦。哦，啊，我等下简单讲一下吼，啊，再来讲实事吼。有，他归纳美国总统吼成败的七个最主要的因素啊。第一个是，咱讲的迄个人品贵重，有，你的迄个是不是正直啊？好，诶，这个基本的让人信任。是一个领导者很重要、那么第二个就是说这个目标清楚，其实一个好的总统、时间越久你差不多用一句话就知道他在任内是在做什么事情，你要想到雷根就是减税，你要想到林肯就是对不结束内战嘛，你做到肉肉等、到时候这样都不记得、那第三个是啊，咱讲的这个说服力强，其实美国总统吼、在宪法上吼、的权力吼、其实是发展出来，权力是影响力啊，人家愿意服从你的时候，你就很有力啊，人家不愿意服从你的时候吼、你会很难使力，所以这点有，这个说服力是自己努力来的，不是天然的，其实要怎么样化敌为友、因为在民主时代七嘴八舌啦，内内外外、各种声音力量都有。第四个、很重要的这个就是说啊，这个在、这个体制内运作的能力，你跟媒体，你跟国会，你跟利益团体、工商、社会各方面、其实都是要变成一个伙伴关系啊，看他齿轮呢，你若讲用要用硬的，你最后会，会折断。那么第五个哈、就是就任百日定江山，你一开始，你当选到就职之前，你美国才罢工啊，咱起码因为这个总统你为这会算花钱，他差不多一百，我看四个多月呢，实在是伤长啊，迄气拢无去啊。那么蜜月期，这一百天决定你的 agenda， 你要定位在哪里了？而且阿公一这个妈总统哦，他们没有自知之明哦，因竟然定位在合作安心内阁，跟富民经济啊，对号入座及做给搞的台戏，所以人无远虑啊，就有近忧。过来第五个啊，第六个是这个坚强的顾问群。坚强顾问群是你的政治幕僚，你的政策幕僚，你的行政幕僚、都不同性质的、跟他一个大的家庭、很多部分的组成，现在苏启、的去骂说在内阁都是文官、所以不好，其实将帅无能内史三军，最重要的是政治领导者要把船塞在哪里，其实那些公务员都有能力，因为我在政府走的，我怎样？同样一件事啊，那些公务员结论可以是这样，也可以是那样。伊拢家己的迄个迄个演说稿啊，甲方案拢会使写甲就好。唔关系，这边挑战2008，还是讲这边爱台十二项建设，拢港式文官，遐个菜叉叉的料变形端上来不一样的菜名而已。那么所以啊。其实顾问专家的运用是非常重要的。过来的是说啊，传承愿景，你人中时任期会到嘛，你所谓的历史定位不是你自己去讲的，而是你留下来的 legacy， 你也李登辉，我想在台湾留下来的是民主化，这个是把人没办法取代。好，我主要讲这的是说啊，其实我们以这七点来简单看一下，其实也反映在我们的民意调查。我们说第一行最重要的就是这个人品贵重，因为其实有一句话说性格决定命运，但我也可以说性格就是命运，尤其越宽的人在越没有约束的时候，他的本性就决定他行使权力的方法。那今天马英九遇到一个很大的问题，他过去啊最
很正面的，人家对他的信任，现在变成危机啊。大体上哈、哦，哇嘎蒙哦，清廉呐、啊，他大概哦，如果零分到十，一百分哈、哦，他大概是59分，哦，算是中间好一点。但是哈、哦，诚实啊，应出西在高温啊。好、哦，如果呢了不了解，哦，因为人民的需要，村杀在高温。所以人们哦。对他的认知啊，基本上他这个整个人品或是性格上已经不再那么加分啊，这个其实是很重要。另外，像尼克森跟克林顿，尤其是执政上有一些丑闻的时候哦，其实你要做一个总统领导的就困难。那现在马总统，我认为他最大的其实已经被腐蚀掉，而且过去是资产，现在变成一个很大的危机，在于大家对他不相信。因为633跳票就算了，但你说跳票你要啊，哦，捐一半的薪水嘛，哦啊，633没做到，不一定是以外都决定的，但薪水要不要捐是也是决定的吧？这个不解决，我认为他讲话哦，很多人就听不下去。李明博啊，让747没有达到，一波酸警工，一边管薪水，一连灾难都关嘞，不要讲薪水嘞，他是把他的财产都捐出来。所以，一个政治领袖你轻诺者寡信。为这点来讲吼，一大一派最担心。几乎如果拿他的话回来检验，姑且不要讲说美牛瘦肉精，他以前是拿这个批判他的竞争对手，哦，公美赛开红的嘛，啊，酸熬变形也赛，这个解释是什么？是因为专家会议证明了。吃瘦肉精的牛肉没问题吗？啊，你凹嘛，人家这个专家就是没有这个结论啊。所以，啊，如果是这样子，哦，那就是健康考量啊嘛，不用管美国压力了嘛。但是呢，你起码各国啊，因为那边跟美国签 FTA 啊，自由贸易协定啊，啊，所以哈、哦，安诺，你啊早一点朝这里去讲，对不？哎，搞不好大家会支持啊。所以。颠来倒去啊，哦，龙某先射箭啊，再画靶，这个是他今天啊产生信任危机啊，大家开始有一些人久的时候就变成一个刻板印象，一直出水哦，两面都出代志，有一条瓜大拢知影嘛，一条就啥，伊讲别人啊，迄、那个讲话啊，拢是恐惊甲包文就，好、哦，咱啊一讲话啊，两面都出代志。所以这个就是喜欢不喜欢的问题啊，这不是在说啊，你说的有道理吗？对吧？啊，必然到后期对吧？哦，哎，很多人哦，一看到他，也就赢了。所以在媒体时代哦，要喜新厌旧，或者说你怎么起来的，你被检验的时候就怎么下去的。哦，这点我是干嘛说蛮重要来看待。第二个哦，我想讲的就是说啊，这个所谓的这个目标清楚哈，其实这个目标跟一个国家的核心价值是要结合的。那到底马英九他说历史定位，他应该定位在哪里？好，你只要有目标推回来，才知道你要做什么嘛。你的论述，哦，你的政策，你的预算，好。那么我觉得对这一点，到底是要画图见统？是定位在两岸，还是啊，好、哦，等于对民生，好、哦，无法都苦民所苦，或者是说，哎，他要做民主的改革，好、哦，要有新一波的对司法也好，哦，对什么块的改革也好，这些东西如果定位不清楚，哦，都流于啊，每天都在讲一大堆话，以及弄在一起之后，哦，就是没有一个清楚的愿景，啊，我觉得就这一点来讲，你看他520啊。的演说啊，洋洋洋洒洒5000多字啊，好的演说字数绝对不多。林肯的连任的，好、哦、的就职演说100多字而已、啊。关键的时候啊，好、哦，因为你已经是连任啊，不是在讲愿景啊，其实你在讲，你第一年做什么了，你起码要好，把这个物件巩固下来，好、哦。所以我的意思是说，目标清不清楚哈、哦，会涉及到 agenda setting。这个是这个政府有点乱，本来想往一国两区去移动，但是民意基础没搞了，再来说、哦、
多细差，我都要讲诶，五个支柱哦。所以整个啊，大家不知道怎么追随他跟评量他。你不是自己设定目标哦，来评量你自己，别人就用他自己的标准来评量你。啊，几个后领导级一直往你的目标一直前进，哦，而不是啊想要迎合所有的人。第三条，用说服力强哦，我都要共会哈。有，其实，咱咧看马英九其实是比较冷的人呐、啊。伊的肢体，你看奥巴马比起来吼、哦，其实咱的演说甲戏剧，其实你的肢体语言，你要传达的讯息吼、哦，吼、哦，迄、那个念力也好啊，迄、那个整个迄个气场也好，伊是无迄个热能。所以，因为这个样子，他很难去鼓舞啊，去带动。啊，其实小英也有这样的问题啊，因其本身很没有那个动能跟那种热情哦。哎，静底灵魂吼，展现在他的所有的语言或尤其是肢体语言上。好，今天米家的其实是说服力，也是沟通啊，也是感动很重要的一部分哈、哦。我想，其实演说的技巧，人人都会。你要 deliver the message， 要传达的讯息啊是什么？这点非常重要。然后说服一定是要哦，一定要去有办法创造共同的利益，就是要有交集啦、啊，不是只有沟通啦、啊。我们的政府一直在认为四个不够，里面只有沟通不够。问题是你的这个政策能不能调整嘛？有没有空间嘛？如果都没有哈、哦，还有就你凹啦。啊，如果真正的说服是可以有妥协空间的，甚至你要能够所谓，其实克林顿最成功的，其实一起的冷战结束之后，把左右就是一个共和党跟民主党的价值啊，用固有 triangulation， 就是把它三角化，就是跟他那个 Tony Blair 讲的哈、哦，就是第三条路啊，好、哦，用过去左右，哦。或者打蓝绿的面向，另外弄出一个新的面向，因为蓝绿是好、哦、一条线的左跟右嘛，另外都用另外一个 dimension 啊，就能够可能创造新的价值跟多赢，大家别干嘛是零和诶，这是一个在转型中诶领袖非常重要，创造新价值啊，好、哦，和大家都干嘛都往前进，而且不是你赢我输或我输你的，今天的说服力。其实在美国来这些作水总统都很厉害，这种 persuasion、哦、这点马英九基本上是没有能力，他没有说服力、哦、啊，过来、哦、在体制内运作的权力、哦、我都来讲了，其实跟国会就好了、哦、跟媒体跟利益团体、哦、跟一些精英或跟一般的大众，我举国会不用油电双涨、哦、你如果真的有心改革，不是为台电、哦，在那边啊、哦，这个涨价的话，其实国营事业管理法就有一个所谓的汇率审议委员会啊，你就可以把它恢复嘛。哦，其实就是依法行政啊，然后邀请政党推荐代表嘛，来共同定化油电要不要改革啊，价格怎么样啊？竟然都爱负担负这里吗？他老是小圈圈决策，伊唔知啊，化敌为友。或大家来参谋来对，有权力嘛，有责任，所以撸走啊，一变寡人，这就是一造成的，因为伊的权力基础在历史上哦，全世界真正有总统咧国会来对吼，有到三分之二的国会议员甲支持呢，完全执政呢，嘿，你看足侪美国的总统哦，迄、那个总统甲国会不同党哦，上下议院又不同党哦，那么做甲吼下下叫嘞。嘿，都是你要在体制内跟相关的利害关系人呐、啊，好、哦，安瓦基，好、哦，真的去协调。那这个能力，我认为连国会、连王金平、连国民党里面的党团哈，连政所税的问题都可以搞成这个样子啊。其实有这种同志也不需要敌人，因为巧背后的对吧？啊，为什么？因为马英九是一个相当 bureaucratic， 比较官僚化思考哎。伊无迄个政治迄个物件，用 coalition building， 甲迄个 power sharing， 诶，一种诶习惯。啊，平常很有洁癖，但出现大的危机的时候，下面都会使放弃，都切割，好、哦，啊，都弃车保帅。
所以酒的料也没人敢跟他。已经嘛陷入到一个循环的时候，其实大家都看好戏，大家都可以避的避啊，因为现在台电在出事，中油的欢喜有金币的，好、哦，现在也是这个卫生署哈、哦，有在是农委会啊，金币起来，大家都惊起有子弹扫到，而不愿意大家挺身而出，这个是果不是因啊，因为这是第二任，第二任做个案例有点众叛亲离，跟他有毒夫感换，我们也是觉得不可思议，哦、因为 power。也说他的选票或他的执政的力权力啊是非常大，但是影响力却这么小。就是大使人你也无甲中使人、小使人加这会吼，也无共吼，大家这个这会方向的转动，这个机器的前进，你一个齿轮它大了有啥路用？好，所以我刚刚这点其实几乎啦吼，就是讲啊，这个整个在体制内哦，甲权力的哦相关人啊有办法。合作哦，这是最重要。然后最后就任百日哦，第五是定江山哈、哦。这个其实有一句话讲哈，咱老子《道德经》讲的哈，物有本末，事有终始啊，知其先后，则近道矣。其他的人生哦，看起来拢很混乱哦，不可测。其实你的第一主轴啊，你压出来了，差不多各就各位啊，往前走。刚才咧解那个联立方程式啊。X Y Z， 你把 X 解掉了 ，Y 也管理就简单了。所以这个东西，我是觉得轻重缓急，他分不太清楚，所以才会说一月十四号当选之后啊，好、哦，一为了要历史定位要改革，结果把油电双涨当改革，而没有考虑说阿贝阿拉卡油中油台电哈、哦、这几块制度性的改革，好、哦，然后就认为说啊，动涨是他造成的嘞，现在哈、哦。哦、要这一个，啊、哦，这个啊，涨、回来啊，也是他决定。哎、啊，伊拢无代志，无你嘛回一下系列，讲啊，之前因为吼诸、哦、多考量，啊啊，起码拍摄，吼、哦、啊，大家吼，啊、哦，哎，进入一个新的阶段，拢安尼无疾而终，所有的哈，代、哦、一做代志拢会使视而不见。那你有安尼你改革，啊，做咧头前，还是讲，哎、欸，你的判断力嘛有问题啊？油价涨10%，现在已经落回来了，对不？啊，才几个月而已，啊，你台电其实也不用涨到那么多了，差不多涨其中的40%，今年就不会亏损，然后你就争取到时间，因为台电的尾破散了嘛，对不？因为公司法来这一半以上吼，啊，台电是3300多亿啊，安尼都未到1500多亿，我意思讲，他有没有站在，好、哦？人民或站在那在工商各界，哎、欸，那个工商用电的上涨是很可怕的。那五成以上哦，你也在做生意，你就知啊。尤其是在做一个三业的传统的，那价是差不多为他们修起来，因为他没有经过那个过程，他没有设身处地，所以讲出那种话，我愿意用同理心来了解大家。同理心那是用愿意的，同理心嘛是用这三个字的。就是我要感同身受嘛，你用你的行动哦，到基层去的时候，那个画面呢，就感觉苦民诉苦啊。刚才传统三业的乌秋困，刚要哭啊，真正去听一下之后，这个物件哦，是行动到了之后，你才有论述啦，不是规工的讲话，因为你的讲话把你不会相信的事啦，你搁一支嘴一直在讲，愈讲愈过人玩，哦，所以其实他都没有一个真正的哦。时空环境的背景来帮忙他，那么也就是说，百日定江山哈，我认为说，这个凡事起头了哈，尤其是中统，已经把这状况哈到谷底，能不能再翻身哈，其实是他如果不了解到这个问题，一步一步，问题是从他，然后从他的幕僚，然后到他的执政团队，好，那还没有到谷底，我是认为还没有，好。啊，过来就是讲这个坚强的幕僚群，我讲过哦。其实我咧李登辉加陈水扁总统任内，我都做过国安幕僚哦。其实你一定要对台湾当前所面对的问题哦，黄金十年后的世界跟台湾会是什么样？你一定要有一个想象跟图像嘛。你推回来，而不是像作文比赛那个520的那个讲话哦，真的是大杂烩啊，对不对？那不是一个 agenda， 那不是一个 plan， 也不是 action， 这是一个我战略思维的人哦，在讲话，啊，跟有时差就多。台湾的医生哦，
有机会我是现在没时间讲哈。其实台湾现在所面对到的问题哈，你若讲第一个有少子化，人口结构少子化加高龄化，这人口结构是影响一切经济、社会福利、我们的教育，哈、哦，所有方方面面的事情，这是最重要的趋势。这因为咱的经济社会的政策没有反映在包括十二年国教哦，啊，做得了对不？咱的整个哈，要是安怎看的人口就影响真的非常大。你的教育资源的投资吧，哦，有多少学生，多少老师啊，哦，多少设备啊，这种补的那补的时阵，那个干嘛讲吼？就用变天才了，对吧？哦，另外我觉得一个很重要的哈、哦，是这个这个全球化，哦，全球化就是讲，其实咧经济上哈、哦，一个国家要不管是西进、东进啊、南进或北进，最重要是上进。台湾今天能不能面对跟中国关系的，好、哦，好、哦，说趋吉避凶，好、哦，啊，是讲利用它而不会哈，哦。啊，这个被磁吸掉，就取决于我们做些什么。如果台湾到目前这十年来很多东西没有做，在经济上会发生一个简单来过的时候，生产要素啊，哦，价格的均等化，水往低处流啊，一定比钢珠给啊，我们钢珠最后一定会拉下去。好、哦，这些生产要素啊，最后的移动就对台湾啊，哦，就会造成庞大的失业，那你公司就无法。哦，实质上涨，那你就业机会也会少，这是一个大自然的趋势嘛，经济力嘛。咱的大学的科系，对不？有没有？哎，咱起码是企业缺工嘞，但是大家新找无套路嘞，结构失调为什么？因为咱的科系不用大学那么多职技哦，乖尿尿，哦，我去无人要走，啊，嫌22开伤少，但是眼高手低啊，你叫伊来工厂做看卖啊。哦，啊，笨手笨脚，这都是咱起码从加工这个全球化哈、哦，这个生产要素的移动，咱的进入爱分短中长期去处理这样物件。好、哦，这个是第二个我提到，第三个哈、哦，啊，比如讲这个其实是知识经济的，好、哦，因为知识经济没有像劳力密集那样的时候哈、哦，其实就是有很多哦，咱的这个研发，咱的 know how 啊，咱的创意啊。是成为一个非常重要在哈、哦、利润上面的很重要的一个部分。这类部分啊，官方的民间的投资多少？哦，不是画一大堆大饼，大家赶快，咱台湾的未来哦，要走的这个黄金十年跟中国的第十二哦五的计划不是都一样吗？一毛七大产业啊，问题是你大家都要抄了，你有没有反映在你的政策预算、人才好、哦、的培育上面？你如果真正要做两任的总统？还要规划十年的话，这个你看我们没有看到，哦，过来几年，比如说啊，其实政治制度来的就重要。那你民主国家要面对每一天的 call in 节目啊，跟新闻的头条去影响之外，四年就会选任总统，所以政党轮替，然后权力也会分化，所以这个东西其实是一个很重要的。我们的环境跟中国不一样啊，跟新加坡、跟北韩也不一样，所以这个东西你要有法度去处理，哦。结成一个改革的联盟，或结成某一些政策啊，哦，垂直在决策到执行的时候的一个哈、哦、赢的多数，哦，这类部分其实政体是最重要的。哦，你看咧欧洲的跨界就清楚，左派跟右派的中间的关系。哦，那么我想我无真侪时间哈、哦、啊详细来讲，总是讲啊，我认为说台湾的问题，哦，当然郭台铭有几种看法，哦，啊，每个人都有自己一堆看法。但是一个总统吼，你要心头了定，好、哦，那么你的一个愿景，好、哦，你的政策啊，你的预算，然后反映在你的人才团队。那我如果说，因为大家都在跨一口音节目，我的赖公雄姐，但是我想说，啊，够几下时间，我是不是开放吼、哦？大家如果吼触鼻的吼，我大概还有十来分钟吼、哦，跟大家交换一下意见。啊，我刚刚是试着。把我平常哦，虽然在call in节目我比较能控啦，我有点吸干，哦，但是我觉得提升到一个领导的角度啊，我们也都会遇到哦。就刚刚我写许文龙的幸福学啊，领域无限大，我也是企图啊，从跟他来往十年了，我把他的精华，为什么人会使去钓鱼啊？对不？
信任、授权、分享，几个抓到之后，对不？啊，的目标管理啊，对不？一波来管他这样，哦，啊，总统到底有没有办法这个样子？其实哦，是可能的。你要怎样？下面代志是该你出面讲，下面代志你要坚持你在第二线。啊，今天陈冲变成什么？变成总统府的秘书长啊，对不？因为内底林书三分之都马英九决定的呀、啊。啊，下骹人大家嘛去问伊。对吧？刘易如出代志，干嘛去问陈冲？对吧？尤其是女性诶，其实咧马英九这个内阁来，这女性都相当强悍诶。王如雪对吧？诶，嘛跟陈冲呛啊，对不？讲咩什么基本工资脱钩，无出代志。诶，马上甲因头家吼，甲洗面诶。所以我意思是讲，这个 team 怎么组成？如果回到这里，我认为马英九要做一个决策，他找一个，好、哦，他授权而能够。敢于去承担的行政院长，这是第一步，总的节制自己的权力，好、哦，然后你统合，但治理的工作啊，由 CEO 来做。如果这个 CEO 变成你的秘书啊，哦，你就完了。好、哦，那第二个，我觉得他要把他的幕僚，他欠缺政治性的幕僚，政治幕僚不是只有政策哦，好、哦，你单独政策中的学者专家嘛。但专家十个专家十一种意见啊，专家很多都拿来背书用的啦，禽流感嘛是啦，油电上涨哎嘛是啦，哦，美牛瘦肉精也是啊，专家没有那么厉害啦，你看在哦，应该有人说专家是训练有素的狗，哦，你别叫人家给他用也塞，哦，问题是你要看清问题的本质啊，然后你要有对策啊，然后你要有沟通计划，你要有宣传计划，你要有后勤计划，哦。要以差不多作战的方式把这个 team 建立起来，一步一步的才能够化险为夷。我到目前为止还看不到马政府哈、哦，他好否极泰来，已经嘛开始算赢起料哦。如果好、哦、打选战是可以的，打选战就是蓝绿对决嘛。哦，啊，你讲你个阿扁啊，起码讲过安怎个安怎个吼，这边是搁个起诉嘛，无效啊。因为你已经执政第二任，盖瓜承受了。刚阿扁啊，执政到了第二任，也盖瓜承受国民党，包括党产了、啊，对不？你讲那边转型正义，阿火力细腻啊，现在阿罗瓦都做，啊，这第二任八年啊，你阿哥被算了过来啊。我的意思是说，其实时间哈、哦，其实没有站在哪一边，时间站在有准备、脚踏实地做事的那一边。啊，人无远虑，必有近忧。所以我讲，咱今天看到这个马英九这个遇到的问题哈、哦。就是咱个做一个诊断吼，啊，我先讲到这，啊，要讲王建轩那是够趣味啦吼，但是我想要留给大家吼，啊，是不是还有十分钟？咱也再双向一下，还是弯迄个管定啊？啊，你好，好啊，我来，阿秀，那个，那个，那个，李姐，嗯，我有个问题啦吼，如果哪一天吼，马英九总统他想通了。他想要找一个党，就是说，民进党的一个政治人物来当他的行政院长，在你们党的党团的一个立场会赞成吗？那你觉得在民进党里面会有这样的一个优秀人才能够来承担这样的一个重责大任吗？当然，这是一个假设性的意义。找在野党啊？对的，找在野党。如果说他哪一天想通了，因为他再干不下去，如果再干不下去，我是觉得找民进党也没办法解决问题，因为民进党是有那不是内阁制啦哈，没办法联合政府哈，所以其实上嘛会更添复杂跟困难，还是要找一个国民党，好，或者是哈不是党出来，但是是啊他全权授权的人，因为阿立功。他会这样，我他个性上也不会了啊，实际上也不好了，哦，所以我这个问题就不用烦恼了。来，再来，吴人哦，哎，来敲到，哎，我就这个不是讲做不到的啦，吼，我感觉都奇怪吼，奇怪，很奇怪哦，这个政府哦，一直讲这油无去袂使。他们的攻击声要无去袂使，哦，民进党就讲，民进党就讲绝对袂使去，哦，这个说法我那有些奇怪，我应该叫个大家摊开爱来，顺顺安度，确实是不二话，
该都爱去，啊，但唔爱去，哦，唔爱落去，一个、两个、三个都爱啊，哦。啊，若讲无够，无得爱人嘛，无得够咧。我今仔日呢，我喺游哦，那边十几趴。对。就这个哦，那刚刚你无甲我清楚咧哦。我公积金原来安尼哦，早排倒起来咧。哎，这应该是倒起来。咱咧报价要乱报价，不是啊。啊，你对方个歹啊，嘛无遐简单，互你安尼地吼，伊嘛真好算咧。啊，确实偌济，啊嘛有竞争咧。啊，各行各业，我要安尼去就要安尼去啊，讲啊风凉话，这是哦，对不起老百姓。是。啊，这，毕竟你看啦，咁，咁你咧摊开来，正好一起做，咁就安尼一条。对。哦。我是非常同意邱教授的看法，就讲其实不是讲袂使去啦吼，但是咱来了解公用事业在台湾吼，基本上还是垄断啦。哦，虽然有中油跟台塑，但是因为规个进口，包括天然气啊，是讲这个哦港口啦、储油槽啦、输送的这管线，所以基本上价格是中油在控制啦。哦，那但中油哈，以基本上的油品在世界上还是比较，哦，有一个价格啦，哦，我就电视国内哈，几乎是在用的，哦，但是油品的部分哈，要改革，其实跟台电跟中油哦，最关键的就要下个决心，就是要改用，迄个所谓的咱讲的这个购油跟整个输送切开啦，哦，要把发电啊跟输配电分开了，好，哦，啊，进步的是辅建通路了，那其实让生产端或进口端呢，啊，自由竞争，好，哦，而不是球员兼裁判哈，哦，是这种有真的排真的障碍的排除进入，所以外国人嘛，我要来台湾买油，无一个成功的，因为我要进口，我油嘛无所在哦，有法度储存啊，嘛无所在，有法度输送啊，啊，所以中油的问题是在家。伊中油问题比台电怪了，一年的里程要加一条哦，啊这啊，他就是因为控制这个输送的管线，啊，无叫你讲哦，伊的天然气哈，哦，我有公布过嘛，其咱家用天然气，伊的利润是拢超过20%，好，哦，啊，这就是转化做新字头的退抚会，好，哦，啊来弥补伊做侪其他的损失啊，包括农工，哦。这个哦，那个公司啊，哦，还是讲有一挂其他的补贴，哦，交叉补贴，哦，所以啊，要改革，其实中油只要把那个天然气，哦，那个事业法，在这个部分做个切割，啊，其实有钱的生意当然要谈，啊，无起码太上侪是台塑，因为台塑对咧中油赚咱的钱哦，哇，你讲迄太害，那是很严重，我都怀疑中油跟台塑啊，因为这种联合垄断。在海外或在另外的地方啊，有进行什么样的利益输送？哦，我纯粹我一个社会科学家，哦，阿伯伯柯林是安内嘛，哦，这啊台塑这个问题还没有爆发，那个是未来。那台电大家已经比较清楚那个问题哦，台电的问题就是，他这个转投资嘛，哦，去购电，哦这一端，另外一个就是采购。煤、天然气、柴油，明白？这两端，中央探金贼，啊，过来就是也不断的扩建电厂的投资，包括核市场，包括要输送配电，所以庞大的公共工程的利益啊，哦，所以都啊，像他到那栋，其实马英九也被改革哈，哦，其实李登辉最近讲嘛，甲台电切到五六个啊，因咱台湾拢栋高的电厂，我讲大家生意人哦，啊，发电哦，无法哩。有复杂的技术啦，那电厂的维护对不？我就发电，我就卖电嘛。啊，你政府要保证我能够运送啊，啊嘛卖什么南电北送啊，对不？你就讲它区域的吼，也供需都把它弄出来就好。不然做做电的吼，咱中部、南部发电，咱中部发电是伤济呢，啊，都爱个输电呢，所以也供需失调，造成很多浪费啊。所以我的意思说。你政府啊，一些被改革哦，我认为哦，以台电啊，一年6000亿，不包括转投资啊，差不多4500亿，我都砍掉1500亿，那投资浪费哦，跟内底吼奇奇怪怪吼，哎，你在哪去倒位的物件？所以你看，
问一下你，台电它中油购煤或者是天然气哈，还是跟家的迄、那个契约哦，只要跟国外都不公布，我是还没有对外公开去讲。最重要，迄、那个契约内底啊，跟对方订的不用印你啊，伊袂互咱的计数哈，跟实际上啊，哦，伊保证你的计数无同款，这等下庞大的一个哈、哦，这个价差是社会外国去设计的，这不是要保护我们。来，我最后一个问题，最很重要的哈、哦，就是讲话嘛，实在讲得真奇怪哈、哦。这个民进党那边专选哦，是真好机会哦。就是讲一般的用电啦吼，伊这高峰甲低峰用电，因为普通时啊是低峰的中间呢，就是讲都低峰较俗嘛，位置较俗嘛，起码起60%啦。对。但是这个要讲有四个意思，这个就是管人。对。啊，工厂就无法度生存啦。嘿，本来困难中，即摆是足侪工会弄这个声音啦。阮六月初伫剑潭吼，迄、那个塑胶制品工会全国会员大会啦。啊，即摆这个问题是真大，就是讲过去用低风用电的时阵，拢有较俗，因为这夜班就本来就较贵啊，夜间本来都租房就迄个请人就较贵啊，但是即马电价起贵啊，伊用伊买，伊浪费掉的时间甲用电，啊即马个起都比起60%，所以即个工厂呐做夜班的二十四小时的，啊是讲过去礼拜六甲礼拜，拢是利用用电嘛，应该会较俗，啊即马甲你起较贵，啊即个是来让阮即个业界吼、哦、用电商的即个所有工业区拢同款啦。拢是百思不解啦，想不通了就对啦。事业就都在管啊，你怎不管落去咧？中间大家只有是再接也无法度啊，无法度生存。用电愈用的人都就麻烦，所以计我想不通是讲，这个利用用电是啊，你讲起60%，这是想无的。我一食饭卡中，伊唔捌经过，以后咱再评论有无？我也参加福伦社哦，看嘛无同款。有机会，这个时阵每一个工会用电足济。恁在去发挥吼，替这业者去讲话，安尼民众起来。我简单回应一下，其实送给马英九的方案两个都有啦，但是最后他决策哈、哦、是决定用震荡疗法，哦，就是情况一概吼、哦、就比较涨足，而且补齐哦，应该吼、哦、过去吼、哦、亏损的咧，他是这个样子，所以我讲以后咧做生意的朋友，吼、哦。就不会这个样子嘛，因为讲啊实在，你讲油对不对？够烂坏嘛，吼、哦，黑了变成哦涨，变成讲啊、这个涨的话只有哦降一半。啊，我电的部分，因为咱只要传统产业是就需要用这电，啊，所以后来跟我们大家讲做一点小调整，这个部分就是说，你有可以了解这来对对产业就业的影响，哦，啊，你就算未啦吼，你嘛爱渐进，哦。啊，其实调整环境啦，问题是，这个高峰、低峰是安那即款来想法，这是足奇怪的想法啦。你甘愿好浪费？对。啊，吼，这个工业的艰苦啊。对。你甘愿好浪费啊？股票关门，你是啥意思？所以这个问题，你谈话先前，这可对啦，伊可能嘛不是故意是调工的。我都唔是调工，你死记，我来记拢无。你行业，是故意调工。这个离谱太离谱了，所以才乱讲啦。以社会经验你要知道、哦、我们视为当然的事情其实对马总统来讲、哦、你的人生阅历来对你跟台北城来对政商关系你可能跟富邦写来你跟这传统产业的我也没来台中、哦欸、我也没认识我们的五手区我们的工业区是安怎在拼的、哦、我是觉得人生的经验、哦、决定了他的思考然后他那时候好名啊，是说我现在已经没连你们阿伯啊、哦、我们展现改革的气魄、哦、他不一定动机是为了害人但是因为他没办法去理解大家的状况的时候啊走了之后就开始在咬嘛因为我就动算了对不、哦啊、但是咬不动因为开始有困难包括我们家也有困难、哦、好开始这样是不是 OK 了、哦、好谢谢、哦、谢谢